花莲县长滩地震之后，花莲天王星大楼严重倾斜，预计从顶楼逐层往下拆除。但突如其来的余震再度让现场胆战心惊。有关单位紧急调来了3台自动监测倾斜仪，每10分钟可获得倾斜数据。为了加强支撑 ，H 型钢梁也从原本的2根增为6根，似乎也导致了拆除作业时间延后。支撑架设的时候，发现因为空间越来越局限，所以它的这个状态。 在架设的过程中，比我们当初想的还要困难跟复杂。我碰到比较大型的余震，我们会暂停一下，来避免余震加施工的部分造成整个天王星的不稳固。24小时不间断，要加紧赶工，预计在2周内全部拆除完毕。但日前却有民众到天王星大楼前拍照，还摆出搞笑的 pose 合影，甚至外传两个人也是受灾户。对此，天王星居民联合召开记者会，严正驳斥：“请他勇敢站出来，跟我们所有大楼的所有权人及住户。” 说声道歉，你的二次伤害已经深深的伤害了我们，不懂得现在有多可怕，还在嘻嘻哈哈。我一定要重申，他不是我们的住户。而天王星大楼中，许多住户在事发当下根本来不及带出重要物品，没有人要冒风险，不想要再当第二个康老师了。但我们最后的措施就会变成是在拆除的过程中拆到哪一个楼层，我们就去指认我们的东西这样子。希望花莲这边可以让我们快速的媒合到。 下一个租处，因为我们现在是不知道，我们的下一步要去哪里，我们的暂时提供的时间也非常的有限。强震过后，灾民安置及后续的重建成为外界讨论焦点，但现阶段讨论到的补助多为房东和住户，许多租屋族不止回家之路遥遥无期，更希望权益也能受到重视。记者王志伟、林轩、SL组花莲台北报道。